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纯爷们儿做饭节目。我是主持人李继福。在今天的节目中，我要教大家如何制作年花牌意大利面。它是非常的黏滑，非常的黏滑啊！这个请随我来。大家看，这是一口国产炒锅，非常黏滑的国产炒锅。哇，你看看这个上面这个对不对？这窝屌丝牌意大利面。为了让你想起我们的这个祖国，我特意从里面加入了一些国产挂面，大蒜、洋葱，国产的啊，国产西红柿，国产屌丝精致培根啊！现在我就要开始做。首先打火，不要很大，中火即可。然后呢，等它这个锅热了之后，看这个锅它热了啊，我们加入国产雕花生油，油嘛这个加一点，油热的时候加入洋葱和大蒜一点点，用力翻炒。这时候你能闻到这个雕花牌花生油和国产劣质洋葱等产品的一股清香。慢慢炒，等到你觉得这个香味很浓重的时候，加入国产劣质冷冻培根，翻炒。你这个时候就应该会闻到这个培根的这个味道啊，培根这个黏滑的味道。记住，一定要用力翻炒，搅拌，翻炒。当你看着这个这个培根有些微焦的时候，有些你看着它变软了你看它好软，这个时候就要加入这些我操，我直接上手了，我操，西红柿、洋葱，西红柿、洋葱，我洗手。用力翻炒，真的要用力翻炒。
主要的目的就是把这个番茄啊，这个番茄让它炒化啊，炒黏。很明显你会说啊，这个时候啊，这个色情杆啊，这个西红柿它很硬啊，它不容易炒黏啊，这个国产都是催熟的，怎么办？啊，不要怕，不要怕啊！这个时候我们加入盐，看我们加了一些盐，利用这个啊，我们初中都学过的道理，让盐把这个细胞壁啊，还是细胞膜我忘了啊，破坏它的渗透压啊，渗透压。你看，对不对？它现在就要变软了。你看，对不对？它就软了，啊！你看，它明显会有一些汁液流出啊，现在还不是很明显。啊，你看它这个流出汁液，就说明啊，很正常，就是应该这么做啊，继续翻炒。你看，它里边这个西红柿啊，这个番茄啊，明显的就软了。你看它非常软。你看，对不对？翻炒，你看它明显变得越来越黏滑，越来越粘稠，对不对？哇，擦雷！你看，看，哇，非常的粘稠，哇，擦雷！这就是盐的作用啊！你看这个西红柿，你看这一坨，你看，它变得非常软。这个时候要用力翻炒，啊，翻炒。你看它翻炒，哇，他说，哎呀，好爽啊，欲火焚身啊！这个时候你会说啊，说这个哥啊，这个东西啊不错啊，这个。你这工艺很好啊，你这个做的也很到位，但是说这个国产西红柿啊，它这个味道不是很好，它没有那种在外国或者在这个餐厅里吃那种感觉，怎么办？不要怕，我们有这个离屌剂番茄沙司 ketchup， 你看我们将它拧开，我操啊，拧开了，这个时候要加入，哇，加入了好多啊！加入多少呢？这个你自己看着办啊，用力翻炒，进防糊锅，你看它是不是越来越粘稠了？用了这个离屌剂番茄沙司之后，它是不是越来越粘稠了？对不对？你看，哦，这个时候啊，说啊，它这样你感觉虽然是粘稠，但是啊，它这个很明显不够多啊，怎么办呢？我们要加入一些水，用这个国产自来水啊，加入多少呢？啊，随你娘的便！我操，你看我的指头都浸在里边了，哇！加入，再加入，转大火，用力翻炒。你看它是不是就变多了？它变多了，对不对？这个时候呢，我认为吧，这个啊，你会觉得啊，这个东西，我操，这个还没有加入味道，对不对？没有加入味道吧，这是应该就是要趁这个时候加入啊，它会变得，由于这个很多电解质啊，很多这个化合物啊，它在水中这个溶解性其实很大的啊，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现在啊要准备加入一些东西，这时候你看啊，这个东西它开锅了，它沸腾了，哇，欲火焚身啊，哇，你看，对不对？
哇，好粘稠，好粘稠哇，好粘稠。你看，这个时候也要用力搅拌，用力搅拌。啊，好了，这个时候我们要加入操你妈牌这个百里香啊，操你妈牌百里香。我操，我从青岛买的，妈了个逼，好贵的。等一等，火有点大啊，要减小，让它慢慢熬煮。加入啊，加入多少呢？随你娘的便啊，但是香味够了就行。你看我加，搅拌，再加入啊，再加入这个操你妈牌操你妈牌啊！这写的是这个写的是意大利香草叶啊，其实不是啊，其实那个让我吃完了啊，在我高中的时候我就吃完了。这里边其实是我买的罗勒啊，罗勒加入罗勒，哇，加多少呢？随你娘的便啊，随你娘的便。加入罗勒，哇，这个边香味啊！我操你妈！哇，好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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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香啊！再加入，我操嘞，这什么东西啊？这个是这个拧胡椒块啊，拧一拧啊。这个你看啊，它里边是可以拧的，它里边是粒儿啊。这个我花了14块的高价从我们这边这个屌丝超市里买的。你看我拧，我操，我拧不动啊，我拧不动，我操，一个手，你等一下啊。啊！我这个拧完了，啊！你看我再用力搅拌啊，用力搅拌，搅拌均匀，你看它现在是不是变得很粘稠啊？啊，你看，大约就是你看着它这个比较稠啊，你看有点像某些人体分泌物的那种感觉的时候，啊，这个时候你尝一尝，你看我尝一尝啊，嗯，味道真好，但是我觉得吧，缺一些这个盐，有点淡啊，我再加入一点盐，因为这个嘛要调的比这个你正常的口味稍微咸一点，你尝这个才能弄这个意大利面，对不对？搅拌，你看它是非常的粘稠啊！哇操的，哇哇哇哇哇！你看，它现在是变得非常粘稠。这个时候就要加入啊，我们加入这个早已搞好的这个意大利面，外加这个国产挂面。我操，我们要倒进去，你看我们倒进去了，哇！搅拌，搅拌，用力翻炒，大力翻炒啊，大力翻炒。哇，你看让这个面条上这个汤汁吧，这个蘸在这个这个面条上汤汁啊很多，让这个酱和这个面充分混合啊！哇，你看着哇，好淫荡啊！哇，行了，你看它混合了啊！它混合，了，哇，操嘞！啊，这个时候就算已经要差不多了啊，因为它只是一个混合，还有一个再加温的过程，已经不需要什么过多的这个技术啊。
技术啊，你看好，这个是我们关火，我们关火，我们关火，这个吧，其实就已经做好了。你看这一锅，哦，年华又年华啊，这个时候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吧，这个再加入一些，我喜欢再加一点这个百里香啊，我喜欢再加一点百里香，再加一点百里香，让它的香气啊更浓郁。然后吧，我喜欢再拧一点这个黑胡椒啊，待会儿我拧了，这个就什么了啊？当然说你在德国吧，这个条件比较好，这个时候呢，可以买一些这个叫cheese粉啊，搞一些这个cheese粉，给它加进去，啊。但是说有些情况吧，在中国嘛，只能先这个样了。但你在德国，我相信你一定会做的比我好的啊！你看这里是啊，再回到那个厕所，再回到厕所啊这里是这个纯爷们儿做饭啊，纯爷们儿做饭中国版，哥哥做的。最后啊，希望你这个有一个年好的一天，年好的一天啊！你这个嘿呐，蒙哥，这里是中国啊，山东淄博，恭祝你年华好胃口。